各位乡亲早早，欢迎收看今仔日5月29台记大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节目一开始来关心澎湖发生一件海上漂流事件。这是一个33岁查甫人，二爸时和伊的朋友伫澎湖山水沙堡耍水，结果呢海水伤过窜流，伊互海流带出去外海，那亲像无体力嘛收袂回来，流出去5点钟，等人去救。加在呢，伊的手机一直拢有通，所以是靠定位伫茫茫大海找着人。尾啊有救起来，有惊无险。再传一次你的定位的位置，传到妈妈手机。好 ，OK， 那你要保持休息。警方将失去联络的这个查甫人联络，确定伊即马人伫咧倒，因为这个查甫人甲朋友去澎湖的山水海沙堡附近做海上活动时阵，因为海流伤强，收袂大，打电话发人救。好，我同事在海面上帮你搜索，你打开，让他做好确认。好，你放轻松。天暗了，海巡继续甲这个查甫人通电话，叫伊甲手机手电开去，较好找。这个查甫人伫台中食头路，放假甲朋友转来澎湖耍，却因为海流伤强，收袂大。警方甲海巡人员自日时找到暗时7点外才甲人救出来。这个查甫人除了身体抑佫惊，因为伫咧海面顶伤久，体温较低，先上鼻检查。然后我们在车上来帮你量个血压。晚间7点10分，在基隆屿海域成功救起该名民众。海巡人员第一时间提供保暖，并送医处置。目前该民众已无大碍。好在这个查甫人的手机一直拢有通，而且有电，一直传送定位，互海巡知影伊伫倒。5点钟了，伫咧离海边5海里的所在找到。它是涨潮的时间，因为退潮底已经开始涨潮，所以现在水是由东往西边走，应该是划不了哈。因为这个时间在海上保持体力是最重要的。澎湖消防局讲，澎湖的海域地形真复杂，水流变化真紧，无论是受水、涨水，或者是其他海上活动，拢要事先了解海象，经较适合的时间甲安全的地点进行。若发生突发的状况，爱冷静，想办法互家己浮伫咧海面上等人救。公司新闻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来关心花莲检方侦办花莲文化局长吴敬义互检举标案涉嫌道路抢伤，伊互检方约谈了后，和科长詹俊雄尾也是互检方申请羁押。花莲地方法院伫昨暗裁定，2个人拢受押。前27的花莲县文化局长吴敬义，互廉政署人员约谈，因为伊互人检举涉嫌甲景点将军府标案道路抢伤，不法金额差不多500万，一个涉及小额采购案综合申报，甚至甲公务车使用，一个指定特定宗教人士到局内做仪式，并且用业务费核销费用等不法的代志。海关讯问后，应认其中无心被告、真心被告涉嫌违反贪污治罪条例等罪嫌重大，所涉为最轻本刑5年以上有期徒刑的重罪，有勾串共犯及证人之余，且有羁押原因及羁押的必要。文化局长吴俊义、科长詹俊雄被升压禁见。这是伫咧前民政处长民良真，因为涉及罢免不实连署案被起诉了。最近半年，县府第2位局处首长和司法单位调查，县长一认为讲尊重司法，相信同仁的清白，并还没有真正判决。没有进入判决没有错，但是你有道义上的责任，你有对花莲县民交代的责任，因为这个人是你用的。道义上的责任就是公务人员但是你捍卫他，行政依法处理。你可以。昨日到开羁押庭，经过4点外钟的审理，认定吴敬义涉及盗利，詹俊雄涉及诈取财物加盗利罪，拢是上轻本刑5年以上的重罪，而且有交产证人支付，裁定羁押禁见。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检察院的秘书长李俊义洪白讲用公务车做私人的代志，尽管有议员是白讲监委苏丽琼嘛坐公务车去看喙齿，讲去使用这件代志伫透壁，检察院即摆已经下令讲要启动调查，而且嘛规定讲对后礼拜一开始禁止用个人的身份去叫公务车，会一直到这一届任期结束。检察院秘书长李俊义洪白出议事，乌白用行政资源用公务车接送因兜的狗去外口的店做美容。虽然说伊会使咧嘛，中心医疗保险拢是家己负担的，但是国民党看袂落去，28去北检以涉嫌背信侵占该告发。监察院哭穷，说没有卫生纸，竟然还可以出来大声呛虾，油钱是他出的。那请问这台车是谁的？
是不是国家监察院的？那也要求检调税政办监察院114年的业务费预算，互立法院台检96%，连便所内面的卫生纸供应嘛只好停止。在野党质疑讲，即马监察院的车真济，业务真少，敢讲预算无应该红监督。如果蓝营要特别无限上纲的在这个所谓公务车使用政治上面的操作，那大可不必，因为确实预算砍到让监察院在日常的运作上面已经产生了状况，这是不争的事实。但是监察院公器私用的争议说是难呢。三民署长李俊毅被揭露利用公务车接送宠物之后，事隔1天，监委苏立琼也被爆出搭乘公务车处理私事、看牙医。大家都知道，看牙医应该不是公务行为。监察院也没有这个行使到看牙医的这样的职权。派车单如果写的内容跟实际的行为是不一样的时候，这个就是伪造文书。新闻做了进前，苏立强本人无回应，但是就惊个还未逼出来的。另外提起公务同仁拢要遵守规定，那被是化为讲全面剔查。公务车资源需要合乎规定申请，非本人使用较不恰当。这种臭不可闻的公器私用。如果是发生在以前的政府，早就自己羞愧下台了。对公务车混淆的问题，监察院下令讲随启动调查，而且后礼拜一开始是停止全体委职员工以个人的身份来使用公务车，一直到这届任期满为止。记者综合报道。当再来关心天气，今仔日是各地拢会落大雨，气象署嘛针对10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咱同齐看分图。今仔日各地头天气拢真无稳定，较到落阵雨也是雷公雨，按算爱到暗时啊雨才较停。也若温度的部分是因为落雨天的关系，所以感觉较凉。北部宜兰日时的高温是降到22度至24度，中部花莲有24度至27度，南部含台东也是有30度至31度。暗时温度会搁下降，中部以北、东半部低温是19度至22度，也若南部的低温是22度至24度。气象署就提醒讲，因为这波黄酸雨的方面真十八，结构真完整，所以全台湾拢会上大雨。爱等到明仔载5日连假开始才会转好天。另外，高公局嘛提醒讲，伫连假的第一天，明仔载车流量会上大，会是普通时啊的1.3倍。乌阴落雨的天气，民众穿雨满骑乌托摆。气象署表示，受到风面影响，拜三、拜四这2天的天气非常无稳定，随时拢会闪大雨，尤其是拜四雨水上高，雨会真粗，甚至有可能会打雷公。那明天主要的一个降雨，就是要提醒大家，就是有一些短延时的强降雨，在短时间内，这种雨势都是比较容易从海面上移入的话，雨势上都会比较来得又大又急的情形。不过持续的时间就会看到时候锋面通过南下的一个速度而定。也若5日这连假天气就慢慢啊稳定，敢若花东含局部山区会落雨。根据关公司的统计，5日这连假基隆、台北、苗栗、连江含澎湖这5个县市有超过5成的停放率。高公局也预估拜五各道车流量上大，差不多121万车公里，是平常时的1.3倍。3天连假期间是比较容易拥塞的路段，大概就是第一天是南下为主，像是新竹路段啊、桃园路段，还有台中彰化路段以及国五南向的路段，在第一天都比较容易拥塞。那因此在这次的话，有规划实施国五的北向高承载管制，就是在第2天跟第3天的下午的时候。高公局也呼吁民众拜五、拜六西部各道会当伫咧透早6点进前，也是中昼12点以后才去出发。若是国五南向会当伫咧透早5点进前，也是下晡5点了后出发，避免塞车。因也建议民众会当用1968的 App， 随时留意上新的状况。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甲乡亲同齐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中国时报》。代替2倍是公布讲华东会馆优惠措施，对6月23起火车票价开始，户口徛伫花莲也是台东的会员旅客买票会当赚点数，而且点数会当加倍，假日票点数加3倍，普通日点数加5倍，2点就等于1块银。这个优惠是为着要照顾华东民众的交通需求。来看自由时报，金管会银行局指出，已经定准2大监控指标，但是有银行超过标准，就会发函通知，嘛要求银行爱提出改善计划。目前已经有3间银行红警示红点名，总共一直拢无改善，就会公布这银行的名。
来看联合报，罢免民进党立委吴思瑶，因为换领函前，中选会第10分公布现在结果，无符合规定，因为无达到提期前总数1半以上的书面同意，所以领函前袂使换。罢团即马是表示，因第2阶段的联署会继续进行，嘛是希望张启正会当回心转意，若无恐惊着罢袂成。因为即阵行政院是甲地方一般性的补助款抬调，引起地方是真火大。台北市长蒋万安就讲要提出诉愿，市府会先提钱出来搭，日后才连本带利向中央来讨钱。因为国民党的主席朱立伦是批评讲，靠地方政府的一般补助款是已经是违法啦。因为立营是回应讲，其实这代志源头就是蓝白乌白抬预算。行政院最近决定通山中央予地方一般性补助款25%，引起各地方政府强烈反弹。台北市长蒋万安强烈表态，这礼拜会提诉愿，支付清代付，后续连本带利向中央追偿。国民党主席朱立伦也批评，一般补助款是法定中央对地方的义务，不是计划型补助款，所以一定要拨款。中央删除地方一般性补助款，已经违反贪污治罪条例。克扣这些应发的款项是属于贪污治罪条例严重的罪行，不是只有地方政府可以告，市议会、地方议会也可以告。当大院通过了3读预算的时候，我们这第一时间就表达说会有窒碍难行之处，尤其这个636亿，因为过去没有这么大额的要自行删减。我们中央部会呢，自己的吃喝玩乐的，就是没有去删。就是偏偏就是要去删人民需要的地方。专家伫批评，暗过江明新表示，通山地方补助款是提因大比3939票无适当的结果。民进党天气党团干事长吴思瑶认为，原有条这休主那被不应该恶砍无算。如果时间能够倒转，蓝白不要恶砍恶删预算，今天不会有被迫地方补助款暂时无法播放这一个困境。针对内政部要甲地方政府沟通全台中正路改名代志，朱立伦指中央机构意识形态无顾民生，新北市长侯友宜也批评爱地方政府开大钱改路名，是无聊阁浪费钱。中央政府即马咧删一般性补助款，一台搞阮台下侪30亿，你现在又要花钱去做这个，真的很无聊的一件事嘛。对了，中央通山各县市一般性补助款引起反弹，财政部每个月予地方政府普通统收分配税款，也传出有减少或者是慢步的情形。财政部表示，因为税收抵扣加上报税延后，予今年顶半年统收税款资金最为较低，按月平均半付，予地方较有困难。5月底按照中央统收分配税款的75%来半付。记者综合报道。今日主计总处是公布上新的经济预测，就算咱会受美国对顶关税影响，也毋过伫顶半年，咱台湾出口的表现也是表现甲真好。有估今年咱的经济成长率是3.1%，有财调保调3%。另外，全世界受川普对顶关税政策夹滚，若即马美国联邦国际贸易法庭伫今仔日是裁定这项措施无效，是认为讲因为这项政策已经超过总统的权限。美国总统川普淡出关税准限大，各界关心对今年 GDP 是造成冲击。主计总处完成第一季 GDP 的预测，强调顶半年因为客户这边因应美国调关税，出现提前备货的需求，大幅带动台湾第一季的出口。伊个第一季经济成长是5.48%，嘛，互今年的经济成长率预测是3.1%。预测今年经济成长3.10%，较今年2月预测数3.14%下修0.04个百分点。主计总处预测补3有希望，对国顶半年的成长率是5.35%，后半年经济走势加干了1%，嘛预测今年的消费者物价起率是1.88%。川普因素嘛造成美金走弱，台票升达破30块的大关，立委关心台票起对寿险业汇损的冲击。金管会主委裴金良表示讲，寿险业会当运用的资金拢总是37条台票，其中23条伫海外，靠美金的保单，15条内面有6成避险，剩下无避险的6条是受到影响。它的亏损有多少？寿险业15兆里面呢，大概6成避险，6成避险除一下就是剩6兆台币2100
2000亿美元左右，所以1块钱的这样那个涨跌，就是差不多总体约略估计2000亿的影响数。美元资产的实际价值都减少了嘛？因为法律规定，寿险公司投资海外大概30%嘛，资金有一部分就投资到 ETF， 买了一大堆美债嘛，它也会受到影响。嘛有立委关心讲，新台票若继续升值，会重创寿险业，敢阁会当来发放鼓励？对这批金内容表示讲，寿险公司伫发放鼓励的时阵，无应该干那以少面的净利做依据，实际会当发放的金额必须要经过审慎评估，已经请寿险公司斟酌考虑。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关心，美国总统川普即马和哈佛大学之间对立是继续咧滚价，几若百个哈佛的学生伫昨昏是出来示威抗议。那川普这边伊嘛表示，伊是认为哈佛收31%的外国学生伤济啊，伊认为应该要降价伫15%左右。来听川普详细的讲话。These countries aren't helping us. They're not investing in Harvard and all of our. We are. So why would 31%? Why would a number so big? I think number one, I think they should have a cap of maybe around 15%, not 31%. We have people who want to go to Harvard and other schools. They can't get in because we have foreign students there. But I want to make sure that the foreign students are people that can love our country. 川普之前有想要撤销哈佛收国际学生、收外国学生的资格，也毋过这项命令已经予美国法官裁定要暂行执行。学界即马是甲留学生，也是学界甲留学生即马拢对川普的未来政策充满变数，真烦恼。因为昨昏有几若百个哈佛的大学生出来抗议，川普今仔日是搁出招，伊认为讲外国学生加收15%，伊嘛强调讲哈佛着爱听话，搁讲哈佛真无尊重美国，摕遮尔侪政府的补助款。川普讲，伊甘愿甲这钱摕去投资职业学校。美国总统川普即马和大好家人马斯克、马斯克之间两个即马关系嘛拍歹啊。马斯克对川普最近在推动大规模减税已经公开表示失望。伫拄则，马斯克搁伫社群平台铺文章，讲伊决定要撕掉川普政府高级顾问这个石头。对马斯克的批评，美国总统川普敢若是无要无紧。We will be negotiating that bill, and I'm not happy about certain aspects of it, but I'm thrilled by other aspects of it. That's the way they go. It's very big. It's the big, beautiful bill, but the beautiful is because of all of the things we have. 马斯克伫咧日前播出的这段专访内面，对川普最近伫咧推萨通过大规模减税法案讲谈话。伊讲大公司的减税法案破坏政府专业的努力，对此伊感到真失望，并且讲。这项法案用个大也当水，也过无确定是毋是当又个大又个水。So we're going to see what happens. It's got a way to go. 减税法案最近伫咧国会众议院215比214票通过了，接落来将会送去参议院审议。这项法案予一般的家庭每年会当省$2900美金的税款，不过未来10年国家的税务将会增加2.4条到3.3条美金，把至少关2亿5千万美金支持川普参选的马斯克，4月底就讲5月会开始慢慢退出政府效率部的工作，也会减少政治捐款，因为伊做的已经有够多啊。这段电视专访的批评也看会出两个人的关系是愈行愈远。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因那马斯克的太空科技公司 SpaceX 的承揽第9届测试也是失败，这届失败原因是燃料外泄。另外，马斯克的电动车特斯拉4月份伫欧洲的销量减49%，专家即马是认为这和头家马斯克的政治立场，也有中国即马针对电动车下价竞争，拢有关系。回归科技本业的亿万好野人马斯克，伊的太空探索科技公司巨型火箭承揽，伫台湾时间2月早起7:36分，伫美国德州南部的潜在基地升空，但是就伫飞过半个地球了后，疑似因为提供发射动力的推进剂外泄，造成伫飞行的过程中失去控制方向的能力。电源载的火箭嘛，伫咧登去大气层期间解体，结果暂还是落入去印度洋。这嘛是太空探索科技公司第9摆的测试出状况，嘛是伫1月16。
3月初6了後，今年第3擺嘅試驗任務失敗。Just to confirm, we did lose contact with the ship officially a couple of minutes ago, so that brings an end to the 9th flight test. 對這擺嘅測試落尾嘛是失敗，馬斯克喺 X 平台講，其實已經照原定計劃完成發動機關起來嘅動作，而且這擺嘅飛行和頂擺比嘛有較大嘅進步。這是離頂擺嘅測試，太空探索科技公司是用2個月才準備完成。馬斯克講希望未來會當加緊測試嘅腳步，甲中檔嘅時間縮短到3禮拜還是4禮拜。另外無久之前，馬斯克是宣布會回歸1天24點鐘、1禮拜7天嘅工作狀態了後，以另外一個做工課嘅重心，特斯拉電動車4月底32個歐洲國家嘅銷量刷大落49%，對去年同期嘅14228台降到7261台，一個落甲遮爾濟，有專家分析講，這應該是和馬斯克太過明顯嘅政治立場有關係。And they're just the latest example of how the Tesla brand is suffering damage because of the backlash against billionaire CEO Elon Musk's embrace of far-right political views. 根據歐洲汽車製造商協會上新嘅數據，電動車4月喺歐洲嘅整體銷量是成長差不多28%，嘛表示歐洲對電動車嘅興趣是一天比一天增加嘅趨勢。嘛有專家講，特斯拉嘅銷量安尼落落去，嘛含伊嘅車型更新嘅速度慢，中國電動車嘅俗價競爭含美國進口車關稅有關係。公司新聞新聞部編譯。今仔日國際上抑個有啥物大代誌？甲鄉親咱做伙來看世界。法新社是報講，以色列總理納坦雅胡佇國會公開表示，以色列軍方已經拍死哈馬斯目前的領導人穆罕默德辛瓦，伊是否認定是巴勒斯坦伊斯蘭組織哈馬斯佇加薩帶頭的人。來看74歲法國前外科醫生拉什考奈克涉嫌利用一部20多年來性侵害幾廿百個囡仔，二百是一項判刑20年的有期徒刑。來關心世界動物衛生組織大會佇台灣時間今日下晡就會正式宣布，咱台灣是傳統豬隻的非疫區。咱台灣即馬就會是亞洲唯一3大傳統豬隻，包括非洲豬隻、口蹄疫傳統豬隻的非疫區。咱的農業部表示，政府會隨含日本來談判，要甲咱台灣豬肉銷去日本。一人過日節要到啊，愛白粽，愛拜拜。市場即馬豬肉的價錢有起，今年粽嘛因為豬肉起價，平均一粒粽貴5塊至10塊銀，這攏有引起立委的關心。農業部是回應講，這是因為豬的飼料有起價，加上最近豬肉的需求量較大，所以才會起。也毋過呢，卵就較無銷啊，所以台北市的卵商工會有宣布，山地價錢要降到22塊半，大麥價錢嘛降到32塊。5月節連面要到啊，雞卵的買氣一直無啥好。台北市卵商工會27號宣布，調降逐台斤2塊，山地價錢來到22塊半，批發價錢伫禮拜四會來降到32塊。卵價今年為上懸的32塊半，連續3屆調降。農業部表示，目前逐工產量12.8萬箱，比所需要的12萬箱佫較懸，但嘛是尊重市場機制，袂干涉價錢。有一部分是盤商哦，就是蛋農這邊，因為暑假快到了，哦，那暑假快到的時候，學校的供應營養午餐的部分會減少。那為了減輕他們的一些庫存壓力，所以他們用降價的方式。5月節食粽豬肉價錢27號10公斤上懸來到97塊外，逼近100塊的大關。立委指出，今年5月節進前豬肉價錢比去年懸6塊外，造成肉粽的價錢嘛來起價。部長陳俊貴指出，是因為飼料成本起所造成的，希望甲價錢收入95到100塊的區間內底。端午節這肉粽老實講，比去年是真的漲價了，好，至少漲了大概5到10塊錢。他們沒有所謂的年終獎金，他們就是靠在過年過節的時候，可能有一點點的高一點，對他們來講就是一個福利啦。所以以農業部來講，我們覺得這個價格是一個合理的一個區間。公視新聞李炯朋友做台報道。另外，要提醒鄉親，咱國內新冠疫情當地加懸，疾管署預估6月底、7月初會是新冠疫情的高峰期，一禮拜感染人數會超過20萬人。一蘭小數，即有民眾怨講，即馬攏買無快篩試劑。小數是表示，昨昏已經佇3大超商有補4萬份的快篩試劑，上緊佇一禮拜內就會補甲到。
由此提示，其他民众排队名单，拢是民众进前定要买这个新冠检查试剂，因为最近新冠疫情清关，有民众早几若间要求拢买无。就每天至少都20-30个人在打电话来询问。检查试剂歹买，民众真有怨言，对此立委也质疑，国内防疫物资是不是拢准备好了？相关的防疫的物资可不可以到位？然后足不足够的问题，那现在是快筛，大家其实都买不到。根据卫福部疾管署监测，疫情已经连续7礼拜清关，有估上最时阵会伫6月底7月末，1礼拜话着人数超过20万人，全台湾话着人数超过170万人。对着疫情搁再发生，10月4号已经要求厂商提升产能，上紧1礼拜内就使补足这无够部分。而且礼拜已经伫3大超商补回4万份的检查试剂，方便民众去买。现在大家生活都离不开超商啊，对，所以在超商铺货买会比较方便。对，没错。现在不见得每一间都铺进去的，因为铺货的部分是在通路的部分，那我们也尊重他们铺路的一个方式，我们尽量希望能够揭露。另外，美国卫生部长小罗伯甘乃迪伫社群媒体宣布，不过再建议有心的妇女人甲健康的囡仔来注射新冠疫苗。外界关心台湾疫苗政策是不是得咧安尼做，疾管署也回应。我们国内目前也是安排在6月中旬，会再开我们自己的 ACIP 专家会议来讨论我们今年秋冬新冠疫苗的接种对象，但也会参考就是国际上的一些最新的建议。另外，外界烦恼疫情清关是不是造成急诊真侪人？卫福部讲一定甲病院急诊分流机制设好，请民众放心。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来关心，中国即马出头真济，已经连续2天用4只海警船驶到咱的金门限制水域。海巡即马表示，中国这款侵扰的行为看起来那是常态化，因为呢平均1个月也来4届，逐摆会来2点钟。也最近嘛接获中国人偷渡来台湾，海委会嘛认为讲，过去2年已经累积27例啊，也这偷渡者是对中国15个省来的，无排除是有系统性的操作。呼叫中国海警146洞沟。用中英文广播来处理。金门海巡队的人员并含监控在讲是伫金门附近的海域做执法巡查4只中国海警船，国验证指出讲，中方的行为是常态化的骚扰，平均逐个月4摆，逐摆经过2点钟，那影响两方的氛围，嘛破坏区域的和平稳定。最近嘛一直传出中国一个人士在树林船偷渡来台湾的事件。海委会主委关佩玲表示讲，过去2年已经加起来有27例，而且偷渡者是对15个省来的，无排除有系统性的操作。这种分布很难用政治、经济、社会的条件，他们所有的配备都相当的模组化，所以我也曾经说过，我们不排除说是有系统性的操作，但是这一切都是我们在两岸灰色袭扰事件当中所需要做的防范措施。国防部公布27几天是侦查到31只厝的中国军机、9只厝的中国军舰和1只公务船持续绕台，搁一摆出现4面宽台的态势。白宫前国安会官员警告讲，中国可能在替封锁台湾做准备。This is a signal that China may be preparing actions short of an invasion against Taiwan in the next few years. This contingency and others can only be addressed and averted if our allies in both regions and the United States work closely together. 内特指出讲，中国4月伫台海4个地亚发动的海峡雷霆2025A 军演，放出未来侵台行动的信号。但是分析中方的剧本，并不是武力犯台，较像隔离锁台。内特嘛强调讲，美国是正注意台海敢有维持现状，嘛认为美方必须和盟友合作较密，避免台海爆发冲突。记者综合报道。高雄进前有一个嫌犯连续杀死3个人，佮分尸。检方认定这个现场的嫌犯涉嫌杀人，因为伊杀害3个人，所以求处3个死刑。虽讲检方即马起诉啊，验过法院是认为伊罪嫌重大，所以裁定继续收押3个月。嫌犯张介宗在起诉疑审到高雄地院，伊涉嫌连续杀害3个人，并且分尸。检方2倍情节，求处3个死刑。伊也无在使，也无遐，伊也无，伊家一个人也无迄落，伊嘛无啥物人去陪，对。这个案件，高雄地院已经完成分案，先对这个强制处分，开庭来审理。犯罪嫌疑重大，
又被告所涉杀人罪嫌，系罪轻本刑5年以上有期徒刑之重罪，并有相当理由足认被告有逃亡、湮灭、伪造、变造证据之余。法官认为有事实认定张介宗可能一直犯罪在进行，裁定关押禁见3个月。回顾此案，张介宗涉嫌对去年底到今年2月陆续加姓吴、姓张、姓林的3个负责人电视检警，并且查到钢槌啊、加刀这凶器。佮再来检警和被害人的遗体。经过比对2855支监视器，认定张介宗对3名被害人拢有杀人故意，也涉嫌损害甲遗弃尸体、偷摕以不正方法又主动付款设备处理他人之不假罪。有经验又是老手，所以他可以事先思考过整个历程，跟他事后怎么去避免被追究、被发现的这些的这表现的这些准备。所以我觉得说他应该是预谋性的犯案，应该也是经过相当的考量，另外也考量到宪法第8号的这个判决来作为认定的这个依据。虽然张介宗到7宗意外外认罪，不过捕害3名死者，检方应对2月到5月陆续开出死亡证明。有律师认为讲，这个案件检方求处死刑无意外，后续还是爱看法律攻防。不过是伫案件受到注意，也属有重大刑事案件在前提之下，疑心张介宗被判死刑的可能性是袂低。记者综合报道。饭店即马真欠卡手，根据观光署伫去年的统计，目前大概欠8000人，其中以房务清洁人员上介欠。行政院倒用台北讲过，安尼会当请外国移工，业者是真赞成，也毋过劳工团体反对。劳工团体是认为讲，加薪才是造成欠工上介基本的原因。即马要开放移工，即会有价咱台湾劳工的薪水。旅宿业这几年拢在发欠工，尤其房务清洁人员上介欠。行政院长杜英台23有表示，为着要解决产业的人力需求，打算要引进移工来投入发展国家建设，也佫有观光业。事实上，去年8月，劳动部都有开放旅宿业者会当聘用交外生和外籍的实习学生。不过，旅宿业工会表示，真侪学生有的毕业就离开台湾，因认为若是有要开放移工入来，希望会当是长期稳定的人力。因为即摆少年人袂爱来做这种服务的工作，有些公共旅馆有请迄个侨外生跟外籍生、外籍的实习生来到沙港。不过这唔是长久之计啦，因为因来嘛是1年1档2档，就爱转去啊。我希望的是会当较永久的、长久的，这个人力来台湾到沙港。针对政府打算要开放移工来解决旅宿业欠工的问题，有劳工团体强烈抗议，认为无应该批评台湾少年家食好做勤苦。劳团指出，服务业的人数占台湾劳工约6成，薪水普遍拢上低，这才是造成欠工上根本的问题。劳团认为，若准开放移工入来，会对台湾劳工的工作机会、薪水结构等等造成真大冲击。台湾人的这工作的这机会变较少。第二个部分嘛是烦恼讲。这移工你来台湾以后这服务业的薪水无悬，时间搁足长的，这个部分移工的这个人权嘛受到足大的挑战。第三个部分就是台湾这个服务业薪水一定就起袂起来，就一直拢用上低的这个工资来去。劳团表示，若准予旅宿业开放移工，服务业反势嘛有样看样，要求开放加薪的移工。那安尼恐惊会造成台湾劳工失业失去竞争力。劳团呼吁政府要全面检讨移工的政策。因为劳动部是回应讲，伫咧开放跨国劳动力的议题，未针对单一产业来开放移工。目前也搁咧含主管部会来评估当中。劳动部表示会坚持优先照顾台湾劳工权益的原则。记者卢尚如、郑准由台北报道。来关心二小法实施14年啊，毋过拢也无做过全面性的检视。昨着立委开座谈会，听各界意见。青年团体是表示，针对儿童少年的表达意见的权利，应该放入法律内底。也来台语团体是建议，爱保障本土语言囡仔的语言平等权。囡仔是国家未来的主人，儿少的权益需要各界重视。儿童及少年福利甲权益保障法施行14档6月进行过全面性的检视。有立委表示，目前对儿少权益的思维，也需要对一开始立法的被动保护，转型做积极促进的态度。拜三有立委举办座谈会，除了针对儿童虐待不同管教配套措施进行讨论，青年民间团体特别提出国际性儿童权利公约内的儿少表意权，希望未来通真正落实。公共政策中都会有
标榜说有纳入儿少声音有听取学生意见，但实际上常常停留在咨询会议或者是问卷调查，没有真正的改变这些决策。我们希望所有影响儿少的政策跟法规都能够有儿少，都能够有学生的意见，而不是只有在我们可能目前就是主管机关就卫福部这边。我们希望这件事情是能够更加的被法制化的。另外，语言是义校自我认同社会参与的重要媒介。推广台语强学的台湾台语乐协会也表示，亲像目前讲台语的囡仔离开厝里，受社会环境的影响，会唔敢讲台语，是大环境中相对弱势的族群。希望义校宽发未来通保障本土语言移动伫社会参与的权利。可比讲，咱即马你嘛需要接受性别平权的教育训练吼啊，那是。遮参囡仔做工课的一寡大人，因欠无即种观念，其实伫咧对待囡仔的过程当中，你讲出来的话吼，也是你的做法，真有可能就是会互遮囡仔感觉家己是较奇怪的吼，也是受到歧视的安尼。台语路表示，每一个囡仔拢有表达家己意见的方式，希望社会通尊重义校伫无共语言表达的需求。也好，又希望未来义校宽发通强化公共中学服务人员的语言平等意识，打造优胜的语言成长环境。记者中嘉嘅谢桂玲台北报道。敢有法度开放多关计程车入去高雄小港机场载人客？因为运将的这个诉求无得到政府满意的回应。本地5月份的时要召开公听会，延过即马阁要延到6月，所以真侪运将不满第3下晡塞车去小港机场表示抗议。一台车时速差不多30-40公里，对高雄国际机场的入口豆豆塞入来机场内。因有的是计程车运将，有的是多管计程车司机。因为毋是机场载嘅排班计程车，无法度入去机场载叫车的人客。因向政府表达诉求，无得到满意的答复。公听会嘛延到6月才开。运将讲，为着生活，因只好过来设机场抗议。大家公平嘛，大家要赚钱，要吃饭的，要养家活口的，大家都是，没有人会开车出来玩。咱讲真诶啦，这客运车司机为着啥？为着一嘴饭尔呢？敢有人为着啥？对啊，但是恁今仔日安尼做，你感觉对我们这些合法取得营业登记证的这些合法司机来说，有为了吗？有公平无？市场抗议的计程车大约上100台，小港分局是派出警员专程监控。参加运将台南、高雄、屏东6区，不过屏东市计程车工会表示，这摆行动是运将自发性动员的，无人发起。工会除了呼吁大家爱理性以外，也望政府会当赶紧提出实际作为。那主管机关这边给我讯息，就是说有关本来推的法令是觉得说要全部机场一视同仁、一视通用啦，但是好像考量到桃园机场那边的反弹会比较大，所以说这次的案件又在调整成可能就先把桃园机场做小范围的调整，那我们其他的机场再做一次全盘的调整，大概是这样子。我所掌握的讯息比较是这样子啦，对，但是您要说确切的时间呢，目前都没有。针对运将的诉求，高雄国际机场表示，民航局会以旅客权益甲机场营运的顺序为原则，规划相关的方案甲配套措施，卖收集各方的意见，推出上适合的方案。记者柯家如交向高雄场报道。地方放送头，咱来去高雄寿山动物园。即马动物园是结合 AI 科技，伫园区内底打造4种互动游戏，所以去踅动物园嘛会当组队对战来拍通关，而且阁会当透过 AR 的实景体验，用无同款的角度来看动物园。我知道了，它牙齿都要看牙医。哎呀，不是啦，这个就是猕猴在紧张、害怕的意思哦。透过剧团趣味的演出，甲大家了解上新的踅动物园生活。园方甲科技公司合作，用5G 专班结合 AI 科技，打造4项会当实际互动体验的游戏。透过游戏，国民将认捌动物了解寿山，其中这项真人组队对战的生活，上届6个游客分做2队，伫园区进行任务挑战。这嘛是第一摆有国内动物园安尼做。前面的2个章节是解密，就是你要透过游戏的内容去了解可能现在台湾猕猴所遇到的一些环境的问题或生态的问题，然后去解密。那也一方面会了解我们整个园区的地图。都透过在家长的带领下，我们可以利用这些我们的3C 手机，我们既有的产品的话，我们就可以利用这方式来把我们动物园想要传达的资讯，利用我们这些资讯设备或载具，可以来传达出去。
然真人对阵的算法，够利用 AI 技术，让游客透过软体甲动物的相片团起来，由 AI 保育员甲游客消解动物。另外，有 AR 实景的体验，带大家认捌受伤的环境甲园区的动物。副市长林庆言讲，将这个技术对室内电视刷到户外，透过5G专门的技术，这新的算法会当更加符合未来时代变化的需求。就它的载具就是你要带一个手机就是了，你载具要下载嘛哈，那么它有这个飞航，那它有些直接连接到 AI 的这个 ChatGPT 的应用，所以都是非常时髦的。园方表示 ，AI 科技是未来主流，运用在园区观光，因希望透过多元的方式，会当让大家更加认捌到受伤的生态，进一步来保护咱的环境。记者柯家族赵阳高永昌报道。来看人面猪肚是咱台湾体型上界大只嘅吉望猪肚，主要呢是食一寡汤拖。最近有民众伫中华嘅生态步道看到一只人面猪肚正伫食蜜宝。也那生态导览员是表示，有可能是蜜宝咧找食嘅时无细枝飞入猪肚网内底。也那猪肚食蜜宝是真罕见嘅画面。画面中会当看到人面猪肚正咧食物件，但是说咧食一只体型甲伊差不多大的东亚蜜宝。彰化市石牌区生态步道，自然环境丰富，本来就有人面猪肚的影子，但是导览员表示，若要看到人面猪肚食蜜宝，是真难得的机会。透早起来的时候去看到这个结网的所在呢，顶悬有一丸，一丸的时候哪会遮大丸？结果发觉是这只蜜宝啦，因为这款物件有当时你讲要看到的机会实在足难得的啦。母的人面猪肚是台湾体型上大的吉望猪肚，主要食汤拖。导览员认为，可能是蜜宝咧找食时，无细粒飞入去猪肚网内底，才会正做猪肚的食物。学者表示，人面猪肚的猪肚网会当超过1公尺，大范围的猪肚网互蜡物容易踏入陷阱，食蜜宝算是真正常的自然现象。这种大只的猪肚吼，伊的网啊吼，等讲伊足有力的，足强的，所以讲有法度讲去掠着遮尔大只的迄个脊椎动物，袂需要破去，袂需要长去安尼。有但是麻雀，是讲迄伯劳鸟，飞甲足忝的吼，嘛有可能去有网着。研究猪肚20-30年的邓玉明教授表示，猪肚利用猪肚网蜡物是维持生态平衡真重要角色，有法度控制汤拖的数量，甚至消灭害虫。学者嘛提醒民众，若是伫野外看到猪肚网，千万唔通破坏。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台南永康国小附设幼稚园提早互囡仔过5日节，用纸箱仔来做凉船，互囡仔爬凉船，佮有互囡仔体验骑卵，而且学校佮请专业的老师用母语来教囡仔安怎绑粽。用纸箱做古水版的凉船，囡仔无记比赛爬凉船的老个场景，毛体验骑卵文化的民俗风情。高级节念米教连市永和国小附设幼儿园提早办节庆活动，带囡仔透过游戏认捌台湾3大节庆之一的起源甲习俗。毛老师用台语囡仔歌来引起囡仔的兴趣，提升学习动机。阿嬷的肉粽上清脆，着爱香包肉粽。学校来讲上盖香，刚刚有立蛋，还有丢粽子。刚好送。喝送。小朋友寓教于乐来学习这个活动，这些活动让小朋友提前庆祝体验。学校嘛特别请专业的老师一步一步教大家安怎绑。那粽佮分做北部粽佮南部粽，北部的料会先炒过，才去落去吹；那南部的直接甲生猪米、掺鸭包入去，满得去落去撒。教学老师讲，这阵绑粽的文化豆豆出现短暂，也嘛变势咧传承。另外，学校中昼顿嘛特别传连叶莲子饭，嘛向人健康长寿。有一届，我去互囡仔问讲，迄个肉粽是毋是种伫涂骹？让我很诧异啊！我就意外，表示讲这个环节吼，就是断层的很严重，所以我感觉讲应该爱互囡仔了解讲，咱这个肉粽是安怎来的？荷叶莲子饭跟这个菜豆，来代表着端午节一个习俗的一个饮食文化。校方讲，学校一直咧说食在地、食当季的理念，这摆嘛特别用白河生产的莲叶甲莲子结合5季节的传统文化，要互囡仔饮食观念对饭的延伸到产地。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
新历嘅6月初5是工艺节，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有举办一系列嘅活动，希望要来结合科技和文化，来保留咱嘅工艺，嘛会当连接产业甲国际交流。女方在出嫁的时候，由母亲方的舅舅做了这样一个经典的一个算作台语叫做母古镜。这个保留台湾传统康笋的木工，用加硫做的母古镜。看到古典佮实用，这是台南加固产业博物馆的工艺品。博物馆长期推广传承木工技术，希望甲台湾木工继续伫咧国地探滚。我们的创办人跟来自宫东的校友黄俊杰老师就说，没有关系，一个人我们也是收，这事情总是要有开始，要耕耘。所以已经到目前20年，我们有大概上千位的学员。这是台湾工艺季的开幕记者会，展区现场也有来自台湾各地区运用民间的生活工艺所做的物件，亲像咸草地啊、灰啊，也佮有甲用过用来掠虾啊、人啊高技术，当用来做灯搭，看起来嘛不正水。希望推广生活工艺是会使符合即卖绿公益，还是环保永续？这就是阮社区嘛是要展现的所在。透过这样的特色，嘛会使互因产生信心。今年6月初5是工艺节，文化部所属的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自6月开始3个月来，要结合全台湾33个单位，开办30本的展区。中心希望透过展览、行达，一个国际交流，互民众了解工艺技术的重要性，嘛互世界看到台湾的文化软实力。未来我们的第3阶段，应该要让这个台湾的工艺季呢，是进到我们的民间的部分，就是部长现在目前在推的。这个百大文化基地的概念，我们今年呢先用工艺来慢活，我们未来可以用工业来慢活。台湾工艺研究发展中心希望透过当年的台湾工艺季，互工艺会当结合科技、环境一个文化治理来变做有创造力的动能，互工艺唔能保留文化，也通重新进入生活，连接产业，也有国际交流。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工艺嘛是一项生活。德国就有一间有200年历史的工艺公司，因有超过90%的产品拢是外销卖去美国。不过即马美国的对顶关税，互因的产品未来8面爱起价。不过呢，这间公司因无打算要甲生产线刷去美国，因是想要伫美国成立物流部门。胡桃钳是德国东部阿尔士山脉矿区的传统工艺品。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阵，将在驻防伫遮的美军买来送互故乡的亲人，到即马已经变做年节送礼正穿的产品。史坦巴赫公司顶一代的经营者，伫咧2008年过身，如果拄到金融海啸，营运困难。即马的经营者伫咧10年前申请破产保护了后，重新进行业务。即马公司有120几位员工。每年生产3万到4万的胡桃钳，超过95%的产品拢销去美国。对关税压力，史坦巴赫公司强调，为了要保留这项手工艺传统，维持消费者的信任，坚持生产线会留伫咧德国。另外，也传好物流对策，透过优化供应链，减少关税对产品计价影响。因果若是挡袂掉，也是有可能裁员。Wir überlegen tatsächlich, ob wir einen Logistikstandort in den USA aufbauen, dementsprechend auch Leute beschäftigen vor Ort, um Ware in die USA zu schiffen, vorher zu verzollen und den Kunden, die ja vor allem unsere US-amerikanischen Firmen sind, die Ware dann aus den USA heraus anzubieten, sodass diese nicht mehr mit den Zöllen umgehen müssen. 伫咧德国东部的马里亚堡阿尔士山区的手工艺，也伫3家和德国的教科文组织委员会认证正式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优良示范。所以一件胡桃钳有正大的历史能量，是正珍贵的文化财产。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中亚国家吉尔吉斯伫1991年独立脱离前苏联，过当年因就有家己的国歌，不过因的国歌互批评有够歹听，甚至因的官员阁批评讲因的国歌遮歹听，连鸟仔拢无想要听，所以即马因的政府决定要邀请民众家己创作新的国歌。吉尔吉斯作曲家穆萨耶夫用钢琴弹伊创作的新版国歌。穆萨耶夫创作的新国歌节奏较轻快，甲即马旧版的国歌庄严雄壮的风格完全无同。
穆萨耶夫一开始是找一位诗人，甲伊做阵创作新版的国歌，但是对方一个月拢无灵感，到尾啊听到伊这段旋律，歌词真紧就写出来。 ошол нотага жараша оюна келген сөздөрдү жаза баштады. Каалаган сөздөрдүчү анан бул муундарды жазып коюш керек болчу да. Анан эртеси күнү эле текстти жөнөтүйдү. 吉尔吉斯1991年脱离前苏联独立，1992年开始用这卖国歌，不过风格依然是正高的前苏联风格。吉尔吉斯国会议长甚至批评讲，这卖国歌歹听甲连鸟仔听着拢会赶紧飞走。到2023年年底，吉尔吉斯总统贾帕洛夫指示，将有新国歌来表现吉尔吉斯30几年来一直进步的精神，也邀请民间的作曲家最近来创作。穆萨耶夫希望伊的作品被选到。 мен Кыргызстанды сүйөм деп мындай иш жасап сүйүшү мүмкүн да. Ар ким эмоциясы ар кандай да. А мен композитор катары мен өзүмдүн сүйүүмдү өзүмдүн почерким менен өзүмдүн мүмкүнчүлүгүмө жараша берем. Анан ушу мелодиясы ушундай бир эргүү келип кеткенде жазгам. Анан ушундай күчтүү сезимдер менен денени титиретет, мындай руханий бийиктетет, ойготот дегендей деп эсептейм мен. 伫咧无发生剧烈政权改变，要彻底改变国歌，伫国际之间真罕见。这几年，只个那奥地利、澳洲加加拿大，因为时代原因，有改变国家歌词内面几个字。公司新闻金万庆编辑。来看55岁的登山家卡米瑞塔，佮拍破家己的世界纪录。伊爬起哩圣母峰袂输咧行走卡，本地爬起30届，即马伊佮成功爬起一届，纪录已经有关到31届。 呢篇呢55岁爬山专家卡米瑞塔27日带一支印度的军队，22个人的团对东南山脊去爬圣母峰。爬到山顶的时阵，伊嘛佮创新家己保持的史上上侪摆成功爬圣母峰的纪录。呢篇呢导游服务公司这份跋涉嘛发声明，恭喜红叫做传奇的卡米瑞塔第31摆成功爬起哩圣母峰。卡米瑞塔红叫做圣母峰的查甫，伊是西巴人做高山的导游。伊1994年的时阵第一摆成功爬起哩圣母峰。 第一当中，伊人生第29摆和第30摆爬起哩，而且创史上上侪纪录的时阵，伊表示家己只是咧做工课，纪录嘛是会互拍破，但是上欢喜的是家己的表现，互尼片尼伫世界舞台互肯定。今年29岁的月节，伫夏威夷的维基基游艇俱乐部受到州长个人的欢迎，伊拄完成受过太平洋海上的冒险，而且佫是带伊的猫仔红红做伙去的。I think my favorite day was I think the dolphins when I was becalmed. And when I jumped in the water, I didn't enjoy jumping in the water, but I liked the day. That was cool. 伟杰会有这段海上冒险的过程，是因为伊对人生最有的感悟。适当前伊破病，开始知影讲家己当在做一个并无介意的工课，伊就家己喺电脑公司的工课辞掉，佮清退休金含欠的钱，放下一切来追求航海梦。伊讲只是感觉讲必须要安尼做，譬如讲把握一寡物件，生命才袂安尼一直无意义。伫无钱无计划，而且为着买船欠1万美金的状况之下，对 YouTube 家己去学航海的技术，搬厝，甲买大的船改装。4月后半个月，伊对凤凰城出发。这时阵，伊的 TikTok 顶悬已经有超过100万以上，含 IG 的170万的追随者，用社群媒体的力量来发声。另外后一站要去倒，话者讲还袂想到，不过都要先甲伊的船修理好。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天气报你知，同齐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1度，上悬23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1度，上悬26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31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2度，上悬30度。外岛19度至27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